以后我们不要这么一直太去读，这个读本身就变成一个最大的瘾使我们受限制可以听得出来，我们姊妹是非常有趣的，但是也可以看得出来，好像大家听不大懂。你要知道，这个淫也罢，这个慢也罢，其实两者当初的目的都是一样，都是为了侍奉神。但是那个一线之差，就是到最后为什么要出到营外呢？就是这个在营里的人，他们也在为着侍奉神，可是已经没有神，不再有活神，只剩下死的形式。所以呢，我们需要出到营外。为什么要进入幔内呢？因为幔内就是至圣所在的地方，对不对？它不是专刻的指着一个物质范围的地方，对不对？它是指着那个属灵的实际。好，那我们先要看一下这个保罗他写的著作，永远有一个最强的特征，就是说保罗他的著作尤其希伯来书是最明显，就是他这个无论他在那里阐释什么样的真理，他都有非常强的旧约的圣经做一个重要的启示的基础。所以这个进入幔内，出到营外，刚刚我们这个王景之姊妹有提一点，不知道你注意没有？它是有典故的。那个典故就是在出埃及记33章，你知道，当神呼召以色列百姓出埃及，那个目的是什么呢？目的不是因为以色列人太可怜，在法老的暴政之下活不下去，没饭吃了。其实他们在埃及吃的也不差嘛，对不对？至少比在旷野吃的多彩多姿他们说旷野只有诚心圣典嘛。埃及花样很多，韩剧港剧赖这个什么什么又是 iPhone 又是iPad 又是什么，这多得不得了他们说这个若是为着日子过得快活，还是觉得埃及其实过得不错。那你说，可是埃及我们在法老的政权下，这个过得很辛苦。废话，这个世界上哪有白吃的午餐？他们说好。那重点是在这里，所以神呼召他们离开埃及，更重要的目的是为了叫人恢复到神原初在人身上的目的，就是叫人侍奉神。听不清楚？是因为人这个失去了这件事，只为着自己的生活在地上经营劳力，所以呢，就迫使神兴起环境，叫他们在埃及尝到那个你必须为着你的生活付出同等甚至更重的代价。因为当他们这么苦的时候，他们就在那里自然的呼求。他们呼求的目的是为着解脱那个外面的劳役，就是那个重担。但是神呼召他们的目的不是只是为了这个，对不对？神又不是红十字会这个救灾救难总会。不，神要在我们身上所做的，远比我们所想所望所要的高的太多。人是非常低下，只图温饱，只图享乐。神造人的目的，乃是为了叫人来侍奉他。你看我讲这个，大家听得多无趣对不对？这个也不想阿门，也不想回答。这不用，我们可能要吃点心忍耐片刻，我们就会得解放。有没有听进去好，所以你知道吗？当神呼召以色列人出埃及之后，神的目的是叫所有被他呼召的人都回归到神当初在人身上最高的目的，就是人在灵里侍奉。所以你知道吗？当以色列人他们被呼召离开埃及之后，就着整个以色列的会众就是幔内。所以说营外呢，这个营他们就出到营外，那个营是埃及的。从某一面意义来讲这个你要会听你不能说埃及就是那个营但是我是从某一面意义来讲，懂不懂？他们就脱离了那个营到营外了，在旷野，对不对？你记得摩西跟法老谈判的时候，他不是跟法老谈判说，哎呀，神的子民太苦了，吃不饱穿不暖，所以我们要到旷野去能够谋生活。不，他说我们要到旷野去守节，我们要到旷野去侍奉神。但是问题在这里，当以色列人这个到了旷野之后，他们换了座位，但是仍然没有换脑袋。我们不是常讲换了座位就换脑袋吗？他们换了座位是从这个营内，就是埃及出到旷野，所以座位换，脑袋仍然没换，满脑子他们所想的仍然是怎么吃得好穿得好，怎么过好日子。
清不清楚？所以呢，当摩西在那里到山上去释放这个亲近神的时候，他们就发现慌乱，对不对？到了这么一个陌生的旷野，哎呀，领我们出埃及的那个摩西，你看这个话都是欠揍，什么叫那个摩西啊？对不对？你对摩西这么陌生啊？你对摩西这么没有把握，意思就是他可能落跑了，他可能从人间蒸发了。那我们怎么办呢？现在在旷野，我们也没有指南针，也没指北针，也没地图，对不对？往前不知如何往前，回头也不知如何回头，怎么办呢？我们就造一个埃及神，这个牛犊，牛就是埃及神，对不对？但是呢，把它改名换姓，把它称为耶和华。你看这个欠不欠揍？对不对呢？这是欠揍。你埃及神你就明目张胆拜埃及神嘛，对不对呢？我们耶和华我们不信了，信不来了，我们回头拜埃及神，那也就罢。你凭什么把埃及神这个是一个埃及神的形象，冠他为耶和华神？神怎么能接受？哎，对不对？好，因此呢，在那里就决定了一件事：侍奉神的权利从以色列人收回，行不行？所以摩西从山上下来，他领律法，他发现以色列人完全败坏，他就呼召谁在这里与耶和华站在一起，就出来杀自己的弟兄，利未人出来。这个利未人出来那是不得了，那真是六亲不认，对吧？这个大刀这个挥一挥这个3000以色列人都死了。这个你说一面来讲他们这个真是凶真是无情但另一面来讲他们那种的绝对，他们那一种的这个怎么讲愿意跟随神，就使他们从整个以色列人中被分别出来。原来是全以色列人都为着侍奉神出埃及，现在这个权利收回，只留在利未人的手中。利未人就是后来的祭司支派，让大家清楚吗？也就是在那一个时候，这件事出来，就是王姐子姊妹刚才讲，摩西就认清楚了，整个以色列的营已经变成一个属偶像的宗教的营。你知道他们在那里搞一个金牛犊出来，也在拜，也在侍奉，清不清楚？他们不是不在侍奉，但是问题在那里，他们用一个偶像取代了活神，所以呢，那种侍奉就变成宗教的侍奉。为了这个，摩西他清楚一件事，这个营是不能再待了，这个营已经不再有活神的实际，我必须离开。所以他就把他自己所住的这个帐篷，那个时候会幕还没建，清楚吗？他就把他自己所住的帐篷从营里面牵出来，然后带到营外，那就是出到营外。然后呢，每一次他要从神来得启示的时候，他就进到他的帐篷，他就把他的帐篷称为叫会幕，清楚吗？所以第一个会幕是从这里来的，是他自己的住所。清不清楚啊？他每一次要从神得启示，他就进入这个会幕。这个话就是从这个来，就是进入幔内，出到营外。好，弟兄姊妹，这是这句话的背景，清不清楚？好，我没有时间了，我只能很快速的说过去。那这个是第一个是背景，然后它的预表是在哪里呢？就是利未记那里讲到这个以色列人在那里要献祭赎罪，他们就必须做一件事，就是这个献上的祭物，这个祭牲的身体要带到营外去。那个祭牲的身体就是表征主耶稣的肉身，被钉十字架的肉身，要被带到营外，然后烧在坛上。然后祭牲的血，就是祭司靠着这个血，然后能够进入幔内，到至圣所去朝见神。当祭牲的身体在营外被烧的时候，从某一面来说，就是受羞辱。听没听到？好，我们再往前看，这件事的成就在什么时候？主耶稣来的时候，清楚吗？主耶稣他从耶路撒冷被罗马兵丁、被犹太人出卖他的犹太人带到耶路撒冷之外，清不清楚？耶路撒冷那个时候就变成一个大的营了，完全被宗教辖制，是侍奉神，但是完全在这个宗教里面。所以主耶稣呢，他钉死在十字架上，不是在耶路撒冷城里。清不清楚？他就像一个寄生，他也就是那个寄生的实际，他是被带到营外，就是离开耶路撒冷，在橄榄山上，对不对？不，在那个各个塔，对不对？然后他的身体被钉在十字架上，这就是他在营外受羞辱，就像旧约那个祭物被带到营外烧在祭坛上。当他的身体被钉在十字架上的时候，受尽羞辱，清不清楚？那这个我们看的宗教的话是都美化，他身上还遮一块这个布。事实上你要知道，他是完全被剥光，
所以丁丁才为他的外衣什么分他的里衣，为他的外衣研究，他的里衣外衣都没有。你说这是羞辱到什么地步？但是呢，经过这个过程，他把自己献上之后，他的血流出来，就使至圣所的幔子从上到下裂为两半。弟兄姊妹，从这里开始，他自己第一个就成了进到天上至圣所的那一位，那就是进入幔内。第二呢，这个幔子裂开，从上到下裂开，就是为我们，这是希伯来书第10章嘛，对不对？开了一条又新又活的路。弟兄姊妹，到这里我们就要哈利路亚。原来神要所有的人侍奉他，但是因为人堕落，对不对？神就呼召亚伯拉罕，对不对呢？亚伯拉罕是第一个过河的人，对不对？哪里知道亚伯拉罕的子孙也都堕落，对不对？以色列人在旷野的营就变成一个宗教营，所以呢，神就呼召利未人就出来了，对不对？利未人出来之后，他们就要搞那一套东西，又是圣殿，又是祭司的礼仪，一大套，本来都是幔内的东西，但是到最后他们只持守这个，就变犹太教。清不清了？就是变犹太教之后，会幕也罢，圣殿也罢，甚至整个耶路撒冷城都变成营了，都变成一个侍奉神却抵挡神的营了。为什么？因为是宗教，没有活神了。他们只抓着死的礼仪，他们只抓着死的形式，却把活神弃绝了。弟兄们，这叫到最后整个的耶路撒冷城都变成营了。弟兄们，你看可怕不可怕？所以呢，神就把这个侍奉权利再收回来，从以色列人收回来。懂不懂？因为以色列人弃绝他，然后他自己出到营外，受尽羞辱，钉在十字架上。然后呢，幔子从上到下裂开，这一裂开之后开了条又新又活的路，就把整个侍奉的权利恢复，并且回给所有神所造的人。弟兄姊妹，现在不是只有犹太人，不是只有利未人，是所有信主接受他的救赎，得着他生命，进入幔内的人都可以来侍奉他了。好不好啊？我的时间已经过了但是这才刚刚把背景讲完。那现在我再花2分钟讲，对不对？但是你要知道，这个从这里开始，照一个正常情形，我们都应该成为一般在幔内侍奉神的人，对不对？所以初期的教会就兴起来了，教会在那里就成为跟犹太教完全对立的一个见证，对不对？整个的犹太教是营，教会是出到营外，对不对？教会是进入幔内，阿门不阿门？教会乃是属天的，教会乃是属灵的，教会完完全全在属灵的实际里侍奉活神。弟兄妹，我告诉你，那不简单。不知不觉活神就失去了。最晚到了这个叫什么？那7个教会最后一个老底嘉教会的时候，你看看，那是一个整个的教会变成一个大的营啊。老底嘉教会夸口什么？我们哎呀不富足，我们哎呀发了财，我们哎呀什么，我们什么都有，知识有，道理有，见证有，什么可能会所也盖的这跟礼拜堂一样大。但是呢，你不能相信它成了一个大的营，为什么？因为主耶稣根本不在里面，主被踢出去了，他们麻痹到一个地步，主都在门外叩门哎呀，弟兄姊妹让我进来让我进来，我在门外好冷我在门外哎呀，我好孤单听不见呢。所以他才说，若有人听见意思就是听不见他们有知识，他们有富足，他们拥有一切，使他们完全被麻痹。活的主都不在了，活的主都在门外，而且活的主拼命叩门。他们第一个没有察觉主根本不在，第二个也听不见主在门外叩门，他们仍然在那里洋洋得意。弟兄姊妹，那里给你看见，教会很快也变成一个非常大的营。弟兄姊妹，这里就给你看见，连我们今天都一样要小心。历世历代，对不对？主一直进来恢复，每一次恢复就把神的百姓，就是教会，从那个营带出来，回到属灵的实际。但是每一次，对不对？人回到属灵实际不久之后，那搞灵是很麻烦的，搞遗文比较简单。阿门不阿门？搞灵是很难捉摸的，你不是搞灵想搞就有灵了。
搞灵，你聚会中要有灵，你平常就要诚心啊。你平常要诚心，今天他讲的这个够客气了，对不对？你们弟兄姊妹，你们啊，每天诚心有没有心啊？我就不会讲那么客气，我说你每天诚有没有心啊？如果每天有诚心，那就有诚心，对不对呢？弟兄姊妹，每天要诚已经够累，还要心哎，所以每天诚就好了，不要心比较方便，因为诚就是这样，我跟你叫什么？在心弟兄，对不对？拨个电话，对不对？然后你念过去，我念过来，你念过来，我念过来，你念过来，念完了，他们哦，主耶稣感谢赞美你，保守我们这一天什么不撞车子，不生病啊，不要啊，他们。这就是诚嘛，但是要心是很难的哦，主啊，哎，还要导足啊，哎，还要有亮光啊，还要有启示啊，还要有灵感啊，还要悔改，还要认罪，还要有摸着，这很累啊，安光啊，安光啊，弟兄姊妹，哎呀，不知不觉啊，我们啊，所有的这个教会历史啊，这个一次一次的恢复，开头都是灵，开头都是慢内的东西，但是啊，不知不觉啊，你把活神丢了。懂不懂？只剩下外面可抓住了，再慢内的东西到最后都变异。没有，我跟你结束了。你现在知道我要讲什么了吗？知道了，结束。明白。好，我们的题目应该下周有啊。